OK， 好，同学，我们继续来看有关这个 Premiere 里面有关音效的一些效果，在这个 Audio Effect 里面，它其实有很多。那我们在上一集里面也介绍过了，这个 Obsolete Audio Effect 是保留着一些它以前的一些音效的特效。那有可能你在选的时候你有可能你选了一个，他会问你说，我现在有比较新版本的，你要不要使用？可是就像我在上一个视频里面介绍过的，它不同版本里面的一些设定其实不完全一致的，所以我会建议其实两种都可以试试看。好，那我们来另外一个大家蛮常会需要用到，有可能是譬如说在你的影片里面有人在跟电话里面的人去做交谈，好，就是说他接起电话来，喂喂喂，请问你是谁？然后电话那一端就有声音回答说，你好，我是你妈妈的朋友，请问你妈妈在吗之类的，所以有可能会有这样子的对话。那电话里面的人声听起来，当然我们如果是那个直接听到的人，可能会觉得没有什么不一样。可是我们是看影片的人，透过影片去听到电话里面的人声的时候，其实是不一样的。好，所以这边我们就要模拟那种电话人声的感觉。那这边必须要去知道，就是说我们声音的音频啊，就是声音的频率，其实当然有所谓的高频、中频跟低频哈，那种很高很高的声音或很低很低的声音，我们人类都是听不到的。好，可是譬如说有时候我们吹哨子或什么那种非常高的噪音，或者是嘣嘣嘣嘣那种非常低的低频率，那这个其实是我们听到。所以所谓的高频、低频，其实太高太低我们听不到，但是就是偏高或偏低我们是听得到的。那我们大部分的人的人声其实都是中间频调，虽然有人声音比较低沉，有人声音比较高，但是其实都是在中频率里面。所以电话它毕竟是一个机器，然后线路，然后它要透过然后传递，就是透过声音的透过线路的传递，把声音传到我们耳朵里面去。所以当然就是怎么样，如果它就会自动的，就是它在设计上面的时候都尽量看是不是可以过滤掉过高或过低的声音，留下中频，然后让我们为了能够清楚的强调人的声音，电话中的人声我们就应该要以中频为主。 OK， 好，那因为对，然后呢，那个我们想要做出这种音质效果，我们就要一样利用这种道理去把太高或太低的频率去给过滤掉。所以呢，我们可以到这个 Audio Effect 里面呢，有个叫 Multi-Band Compressor。它的名字很长，所以我们直接滑下去，其实也就可以看到 Multi-Band Compressor。OK，Multi-Band 就是compressor 是压缩的意思， multi 就是复数的意思。Anyway， 我们把它放上来，之后 multi-band compressor 一样，我们按后面你会发现这边有很多个选项哈，有兴趣你就可以每一个都去查查看。好，那这边譬如说它有玩具，好，我们来放这个选玩具，然后来播播看。试音123 123。OK， 好，就是听到声音好像比我原来录制的要感觉比较尖锐一些。好，然后甚至还有这个classic master， 好，或者是 broadcast 有点像是广播宣传的声音。各位同学好，现在防疫是不是很有那种广播的那种感觉的声音 ？OK， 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它还有Kissler Harshness， 这是 Harshness 这边实在有太多很有趣的 heavy guitar， 来看看。工作很重要，所以这个也还好。OK， 总之呢，就是它这里面其实有很多种就是很多种音频，所以呢，你选了以后，你会发现你原来的声音会跟你原来录制的声音会有一点点不一样啊。好，那这个 multiple compressor 啊，它其实在原本的旧版本里面也会有 obsolete audio effect 里面也有，所以我们到这里面去找这里面的multi-band compressor。好，他们后面会写它是旧版的，放进来，它一样会问你要不要。要不要去把它用新的 effect， 你就不要。 OK， 好，然后我们先把上面这个是新版的，先把它delete，不是delete，先把这个
effect 关掉，这样我们就可以听到底下的了。好，所以这个是旧版的。然后我们往下面看的时候，你会发现选项呢相对来讲，是比较少一点。可是呢，我觉得这里面的我还蛮喜欢，因为它讲的比较清楚一些。像这边就直接有电话声。OK， 那我们来听听看。好，现在防疫工作很重要，所以请大家就有一点闷闷雾雾的声音 ，OK， 但是有一点听起来像是电话里面的那种感觉。各位同学好。好，因为我们毕竟我还是这样讲，我们不是直接听到那个声音的人，我们是看影片，看到影片里面的人在跟别人用电话去对话，或听到这个角色听影片里面的人的讲话，所以当然会比我们直接听会有点不一样。然后一样你都可以打开这个 custom setup， 你可以看到说它的界限已经放在中间了，这就是中频的一个位置。好，那当然这底下里面每一个数值你们都还是可以去调整，然后去只要愿意花时间，其实你都可以去看看有什么不一样。甚至这边的这个 range 你也可以把它扩大一点，或者是调小一点。好，这都是可以去做调整的，然后听起来声音也会完全的不一样。OK， 好，声音也会完全的不一样。好，所以这两种呢，其实都可以制造出来电话的声音，或者是呢，我也可以再来介绍另外一个叫做band pass BAND， 在这里面应该我看 ABCCC BAND。看一下 band pass， 好 band pass 它也是另外一个好可以模仿出来的。我们把前面两个都关了，现在只剩下 band pass， 我们来听看 band pass 的声音。各位同学好，现在防疫工作很重要，所以请大家记得要戴上口罩。其实它有一点点像那种鼻音，然后有一点点像是电话里面那种感觉。那它其实原来的设定值，我觉得基本上就跟电话的声音有点类似了。那你如果要那个什么的话，我会建议你把它往上提高一点。好，把往上提高一点，然后再来听听看。123，123，各位同学好，现在防疫工作。你有没有听到那种鼻音的声音，感觉更强烈了哈？那这边的这些hertz就是那个频率，然后还有这个都可以去做调整的。那这个Q 呢指的是什么东西？这边有个 Q， 然后我刚才叫你把 Q 值调高。Q 是什么？是保留音频范围的大小，所以你保留音频范围的大小，所以如果我保留的越大，那我的 Q 值越大，其实保留的范围越小 ，Q 值越小，保留的范围越大。OK， 好，所以这个你自己去调整，然后自己去听听看跟玩玩看。很重要，所以请大家记得。你有没有听到那种这个它越接近原本的声音，然后那个鼻音的感觉越低。可是我把数值调越高的时候，好，它的那个 distance 还有它的那个鼻音的声音就感觉越来越越来越强烈。好，所以基本上就是 multi-band compressor 啊，然后我觉得旧版其实就蛮好用，里面直接就有所谓的电话，所以如果说只是一般要使用的，其实用旧版我觉得还蛮好用的。那新版的话，我觉得有时候它在一些描述上面好像不是很清楚，你可能要一个一个玩玩看。好，然后不然这边还有一个 band pass 可以去做调整跟使用。